看看一顿饭钱能给房车买什么好东西。下班忙完过来都已经6、7点了，把车里的各个灯光都打开，门帘拉好，车里一亮，晚上特别容易进虫子。再把窗子打开，都通风，顺手拉下纱网，对面的窗子也打开。咦，怎么感觉有点想下雨呢？算了，先通风再说吧。还是有点闷热，开空调凉快，要不等下拆快递又要热一身汗。剪刀和厨具放在一起，很好找。接下来拆盲盒喽。大功告成，洗脏手，准备开始布置。一般我用完的洗脸巾都会再顺手擦一下台面。来喽，再把双层升顶打开，去收拾一下2楼。从外面看就是这样子的，像是 loft 公寓似的。上来之后有榻榻米床垫，带上一床被子就能直接使用。楼上也有空调，关键是前面这个大投影太好用了，我都好久不去电影院了。睡前还是把升降顶降下来吧。看天气预报说最近晚上可能会下雨。关掉以后，顶上还有天窗，这张床很大，其实可以睡下2个人。好了，各位，晚安喽。